从前有座山羊，山上有座庙羊，晨钟伴着暮鼓，敲碎钟烦恼羊，不带小和尚羊，山有乐堂套羊，大肚能容不平，放得开口小羊。就是扫个地嘛，你都唉声叹气好几次了，有点出息行吗？你不知道，自从上次村里的社戏表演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吃过馒头了，顿顿都是米团。开饭啦！你怎么不吃饭呢？师傅，这几天怎么都是米汤青菜啊，香喷喷的馒头呢，再这样下去我一定会饿死的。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自从上次村里的社戏庆典之后，馒头哥就不卖馒头了。怎么会这样？不行，我一定要去查查这是怎么回事。是咦啊啊啊咦啊啊啊啊咦啊啊咦哎，馒头哥，你这是？是小和尚啊，我在练习唱戏呢。唱戏？那你的馒头店怎么办？馒头？卖馒头都没出息，我要好好练唱戏，以后在社戏庆典上赢得所有掌声。唱得真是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没错，我要成为名角，成为万众瞩目的明星。啊，好的，馒头哥，我支持你。这样吧，从明天开始，我来帮你练习唱戏。真的？你真是个大好人。咦咦咦！啊啊啊啊啊！你疯了吧？还要帮他练习？你的脑子被雷劈了吧？才不是呢！我要帮馒头哥认清事实，放弃他从来没有天赋的唱戏，重新做回那个做好吃馒头的馒头哥。哼，说到不如做到。咦啊啊啊！这个很轻松嘛，要坚持才行。
这个不行啊，不行啊！哎，馒头哥，这样可不行，明君都是这么练出来的。不行不行，这个太要命了。我看我们还是练习翻跟头吧。没问题。这个是，嘿嘿，这是为了提高你翻跟头效率的法宝哦，能让你练习的速度是平常人的3倍。这有什么用啊？能让你更早成为名角啊。嘿嘿嘿，好，看我的。有有，哎呦，馒头哥，受不了，我快吐了。馒头哥，这可都是基本功啊。实在不行就算了吧，好好做馒头不也挺好的吗？不行，那样的话多浪费我美妙的嗓子呀。那我们就请周围的邻居过来听你唱一次吧，正好也给你加个油。好，这个主意太好了。怎么还不开始啊？都等了很长时间了。我从来没有听过馒头哥唱戏，不知道他唱的好不好听。不过他从前做的馒头很好吃。馒头哥，快上吧，大家都等着呢。好的，好的。说馒头哥，你就放弃吧，你就不是唱戏的料。谁说的？我一定行，我不会放弃的。我要成为万众瞩目的名角，名角。啊，他怎么就是不明白啊？这可怎么办呢？小和尚，你就别想了，做好以后喝米汤的准备吧。哎，吃不饱真可怜哟，真可怜哟，真可怜，真可怜！不要说这么不吉利的话。嘿，别跑！看我不教训你！别跑！我有办法了。你不要劝我了，我是不会放弃我对……不是啦，馒头哥，我真的很喜欢你的馒头。可是我……既然以后你都不做馒头了，能不能今天最后给我做一次呢？拜托了。这个嘛……馒头哥，拜托你了。好吧，那你等一会儿。没问题。你帮忙把这个挂上去吧。好嘞。大家快来看一看呐，馒头哥最后一次卖馒头了，最后一次再无别家，别错过机会呀。
家快来看看，馒头哥最后一次卖馒头，别错过机会啊！大家快来看一看呐，馒头哥最后一次卖馒头了。这么多人买啊，好香啊，肯定是要用。小和尚，这怎么这么多人呢？嗯，馒头哥给我留几个馒头啊。馒头哥，你能不能多做几次馒头啊？馒头哥，我们长亭村可不能没有你的馒头啊。馒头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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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，其实就算不会唱戏，你也已经是我们长青村的名角了。是吗？所有人都认识你，都喜欢你做的馒头。谁说一定要会唱戏才是明星的？没错，我怎么这么笨呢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来捧场。今天我请客，所有的馒头不要钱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，谢谢哥。我们又有馒头吃了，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从前有座山，山上有座庙，庙里住着老和尚和小和尚。老和尚对小和尚说，从前有座山，山上没有庙。小和尚对老和尚说，山上没有庙，我们来到南无弥勒佛。南无弥勒佛，黑白要分明，是非莫颠倒。